家好，欢迎收看本期《宠了个趣》。喜欢我们节目的话，就点一下关注。小趣今天给大家介绍的是继黑足猫之后，猫属第二小的生物——沙漠猫。它们的体长在45到57厘米之间，体重只有1.5到3.5千克。沙猫的头骨较宽，眼睛很大，貌似还自带黑色眼线，脸颊两侧各有一道深色条纹直达眼角。和叟猫相比，沙猫拥有一身适合在沙漠生活的伪装色毛，底色为灰黄色，腹部呈白色，躯干部有条状斑，四肢和尾巴上有明显的黑色环纹。沙猫的分布很分散，每100平方公里不到3只，保守估计的种群数量大概在27000只。生活在沙漠这样严酷的环境里，沙猫是身怀绝技的，它们是挖洞高手。白天喜欢隐居在灌丛或者是岩石下面的洞穴中，避免极端天气和水分散失，晚上再出来找吃的。沙猫的爪尖和脚掌上长着浓密的黑毛，可以避免它们走在高温的沙地上时将脚掌烫伤。冬天时，沙猫还会长出长达6厘米的厚毛，来抵御沙漠夜间零下20多度的严寒。和普通猫相比，沙猫的外耳道宽阔，还有白色的厚毛遮挡沙尘，中耳骨是相对其他猫科来说极其庞大，这也是它们拥有一张包子脸的原因。沙猫还有一双橄榄绿的大眼睛，敏锐的感觉系统也是寻找食物的必备武器。虽然沙猫擅长卖萌，但是不是好的宠物选择。如果被饲养在人类环境里，很容易因为湿润空气中的病原体引发鼻气管炎。我不想做谁的宠物，我只想当一只自由自在的沙漠猫。如果你看见一只健康可爱的沙漠猫，最靠谱的方法就是看小趣本期的视频啦。搜罗全世界纯萌宠物斗不停，更多可爱爆笑萌宠视频尽在宠了个趣。我们下期再见。喜欢我就搜索关注宠了个趣。